欢迎来到这个快1年都没更新了的经典回顾系列节目，老耿在此向大家谢罪了。这次让我们回到2018年的 COTA， 有关2018年法拉利和梅奔的争冠过程可以看我的这期视频，只不过是以维特尔的视角出发的。赛季进行到了这个时候，其实法拉利和维特尔的大势已经去了。我一直认为德国站其实算不上2018年最大的转折点，毕竟落后17分真的还好，完全算不上毫无希望。真正让法拉利再起不能的大事件是德国站之后马尔乔内的去世所引发的管理层混乱。另外，比利时站维特尔的胜利也给了法拉利一种错觉，那就是他们的升级方向是对的。但其实汉密尔顿在红河湾失误没挂上8档，维特尔才有机会超车。车队的动荡导致法拉利没能在优势赛道匈牙利继续保持优势，然后法拉利新任主席约翰埃尔坎的弟弟拉波埃尔坎也不老实了，他借着自己的私人定制汽车改装厂的社交媒体提前泄露了勒克莱尔将要加盟的消息，引起了 Kimi 的不满。后面的事儿在维特尔传里都有讲，简单来说就是蒙扎 Kimi 没拉尾流，歪头手圈冲过了头，滨海老汉星辰一圈，我法副升级无力回天，索气梅奔向来稳，我法第3就回本，零路阴天上雨胎，下起雨了换软胎，第8起步还陀螺，那能啊哈。来到第18站美国的时候，维特尔已经落后汉密尔顿67分，汉密尔顿只要比维特尔多拿8分，那么他就可以提前锁定第5座车手总冠军，也就是第1和第3，第2和第5，第4和第8，第5和第9，以及第6和没分的差距。不过法拉利终于意识到了自己的负升级，赛车又恢复到了将近4个月之前的配置，但你怎么可能拿4个月之前的赛车和梅奔打呢？基本可以总结汉密尔顿的5冠了，超越维特尔比肩方吉奥也是个了不起的成就。不过周5的1、2练都下雨了，各支车队没法收集排位和长距离模拟数据，给比赛增加了一些不确定性。但也就是这场雨导致维特尔在1练红旗期间超速，正赛被罚退3位发车，所以尽管维特尔只差杆位的汉密尔顿 0.061 秒，他也只能第5发车，排在 Kimi、博塔斯和里卡多后面，而 Kimi 也只差汉密尔顿 0.07 秒而已。如果保持这个排名，汉密尔顿将会提前夺冠。现在看来，唯一能拖慢汉密尔顿的就只有头排发车刚被法拉利抛弃的 Kimi 了。他用紫色最软的极软胎起跑，是很有可能在1号弯过掉红色超软胎起跑的汉密尔顿的。但汉密尔顿以前每一次在美国站头排起跑都夺冠了，如果按照赛前预测1停的话，那 Kimi 的策略其实并不占优，想让带离职员工去阻止汉密尔顿很难的啦。遥想当初17到19这3年看 F1 每周3站的时候，我法基本已经掉完链子了，可他们依然昏厥，再加上每周的分站赛时间对中国车迷十分不友好，经常得熬大夜看比赛你想想，半夜被法拉利气晕，这不十分伤肝呀。这时候我十分推荐大家在美团买药上备一些保健品，比如这款汤臣倍健奶蓟草护肝片，原价73，领5折券后只需要36块5，30倍高浓缩奶蓟，复合姜黄素，特别适合经常熬夜看比赛、加班喝酒应酬的朋友们，可以有效缓解久坐少动导致的肚子大、脸色发黄、爆痘、嘴巴有异味等症状。还准备了一些桃花姬阿胶糕，之前要120块2，现在领5折券只要78，送妈妈、女友、媳妇再合适不过了。桃花姬阿胶糕可以帮助他们滋阴养血、润燥美容、增强免疫力，适合体质虚弱、经常感到乏力等症状的朋友们。美团买药双11，每天上午11点和晚8点定时限量放出5折优惠券，想买同款护肝片和阿胶糕的小伙伴，赶紧打开美团 APP 搜索美团买药真5折，或者点击评论区的链接就能直达活动会场。维生素和医美面膜也可以买，全网低价。打开美团 APP 点看病买药，就能在100亿补贴里面看到好多来自美团自营大药房官方自营的常备好物，省心又实惠，快递包邮，送挺快的，基本第2天就能收到，你们快去抢抢吧，天天低价，不怕来比。5盏红灯熄灭，比赛开始。COTA 的1号弯很宽，让我们看看大家都能整出什么活来。超软胎起步的 Kimi 果然又快又猛，汉密尔顿承受不起事故的风险，也不想因为死防 Kimi 被里卡多偷袭。这位刚过完39岁生日的老同志领跑了美国大奖赛，这居然是 Kimi 自2016年阿布扎比以来头一次在第1圈排名上升。Kimi 超过了汉密尔顿，那维特尔也得支棱起来呀。他在11号弯之后的直道吸住了里卡多的尾流，轻松完成超越。12号弯之前里卡多反击，维特尔守住内线，有点打滑，但是没有问题。13号弯是右手弯，现在的位置对维特尔有利，守住内线又滑了一下，哎呦我去，死病了！哎呦我去，
我这是担心什么来什么。汉密尔顿掉一个位置，维特尔回敬了10个，这已经是维特尔2018赛季第3次 spin 了。SF71H 的车头太轻，把前轴弄得跟冰嘎一样，抽一下就转。得亏格罗斯让撞上了勒克莱尔，斯托尔撞上了阿隆索，4个人一起进站，不然维特尔不知道又要掉到哪儿去。These guys are impossible to race with. Impossible. They cannot do the stars like this, you know. You cannot go into the corners crashing with other cars. 中下游车队也是纷纷给维特尔让路，与其趟争冠这滩浑水，不如守住后面的赛车，拿1-2个积分才最实在。到了第5圈，维特尔已经追到了积分区啊，不错，现在他距离汉密尔顿还有将近19秒。而汉密尔顿也不想一直待在 Kimi 后面，毕竟维特尔是有可能追到第4、第5的。于是梅奔开始盯着 Kimi 的轮胎伺机而动。然后 Kimi 就表演了一把汉密尔顿的绝活，先抱怨轮胎，然后刷最快圈。此时突然传来了一些奇怪的声音。我是没想到收音设备居然就放在观景塔上这么触手可及的地方，更是没想到居然没有什么奇怪的声音混进来，没有变成大型卧踏动作片分享现场。不过这时候最需要喵喵这个声音的得是里卡多，由于电子元件故障，他的方向盘直接黑屏了。这已经是里卡多赛季第7次退赛了，看到边上吊车在吊绳了吗？雷诺，请你自己上去吧。里卡多退赛以后，第4的位置上居然还是一台虎牛。原来是排位赛 Q1 就颠坏了悬挂，又因为更换变速箱被罚退5位，第18位发车的，而且他用的还是最硬的软胎，现在又来了虚拟安全车，维萨潘这是要搅局的节奏呀。这边梅奔全军出击，那边沃法全员看戏，俩人都开到18号弯了，法拉利甚至连轮胎罩都没打开，他们的 P 房是进维修区之后的第2个，现准备肯定来不及，梅奔就不如直接告诉汉密尔顿进站算了。博塔斯的存在也让法拉利不敢随便放 Kimi 进站，这就是2打1的好处。Kimi 虚晃一枪，汉密尔顿差点上套怎么 Kimi 是要主动给自己加罚一个 drive through 呗？就隔着一道墙，好歹派个人出去瞅瞅那些红衣服的大哥哥们在干啥呗，汉密尔顿也就不会被晃了。法拉利也是，好歹出来摆个样子呀，就说是给维特尔准备的，都 spin 了，他也应该试试激进的策略，多好的进站机会啊，还不抓住，还能迷惑一下梅奔。但考虑到他们的策略组总是只能照顾到1个人，也就不稀奇了。出站后，汉密尔顿在博塔斯身后，但是在维斯塔潘身前梅奔可能是这么想的，吼他地方周5没有练习赛数据，周日正赛又比周6热， Kimi 的极软胎迟早玩完，而汉密尔顿借着虚拟安全车换上新的软胎，只差 Kimi 9秒，前面还是永远不会挡住的博塔斯，追上并超过 Kimi 不是信手拈来不论怎么讲，轮胎上是新软胎对旧极软，优势在我。的确，汉密尔顿可能2停，但老汉正在快速接近 Kimi， 到了 Kimi 该1停的时候，老汉肯定追上来了，只要汉密尔顿发动进攻，那么一切都会好起来的。维特尔、维斯塔潘都没进站，博塔斯早晚会把汉密尔顿让过去，4舍5入就是排名没变。老汉这 VSC 进站1停基本就是白捡的，还换上了新胎，越是这样想就越不明白，法拉利为啥不让维特尔进站呢？在博塔斯干干净净的让过汉密尔顿之后，老汉正以每圈追进1秒以上的速度追赶上来。第19圈，汉密尔顿已经可以开 DRS 了。第20圈，老汉已经做出了攻击动作，但是距离不够。2到9号弯又是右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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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组合，汉密尔顿只能 back off。不愧是法拉利最后一个世界冠军，知道嘱咐法拉利不要搞昏厥策略，而他现在能做的只有拖，能拖1圈是1圈，消耗汉密尔顿的轮胎，最好拖到维斯塔潘跟上来，到时候梅奔就该自己怀疑自己了。12号弯，汉密尔顿假动作先内后外走交叉线，但 Kimi 凭借位置优势守住了13、14号2连右手弯。15、16号弯 Kimi 继续守内线，此时他的轮胎已经很滑了，但他还是在17、18号弯把汉密尔顿牢牢挡在身后，下一个发车直道肯定是守不住了， Kimi 马上进站 2.3 秒，漂亮。
那么短短2圈的时间 Kimi 对汉密尔顿的影响有多大呢？第19圈汉密尔顿能开 DRS 之前，维斯塔潘距离他 8.2 秒，而第22圈 Kimi 出站的时候就只有 3.7 秒了。Kimi 不光拖慢了汉密尔顿的速度，还让老汉可能的一跑到底计划受到了沉重打击。下一圈维斯塔潘进站，但是这套软胎只跑了23圈就换上了超软胎，这是准备2停吗？那就当不了搅屎棍了呀。但是他undercut掉了下一圈进站的博塔斯就是不知道在轮胎衰竭之后能不能守住这个位置了。第25圈维特尔让过了 Kimi， 这一让既是帮 Kimi 也是帮自己。随后维特尔被维斯塔潘轻松超过，他也终于进站换掉了这套跑了28圈的超软胎，右后轮还慢了。现在前5名都进过了站，如果保持这样的排名不变，那么维特尔需要超过在自己身前17秒的博塔斯和20秒的维斯塔潘才能阻止汉密尔顿提前夺冠，显然这是不太可能的。此时 Kimi 稳定在汉密尔顿身后17秒左右，如果梅奔觉得汉密尔顿得2停，现在就是最好的机会。一次进站会花掉20秒左右，虽然他没有新超软胎了，但出站后他还会在维斯塔潘身前，而且他的轮胎会比 Kimi 新10圈，比维斯塔潘硬1档，新11圈。就算过不掉 Kimi， 他还是能提前夺冠。可是4圈之后，随着勒克莱尔的退赛，这个窗口也不复存在。这时候2停维斯塔潘会挡在汉密尔顿前面，但这又何妨呢？到时候汉密尔顿的轮胎嘎嘎新，早晚会干掉维斯塔潘的旧超软，谁还能阻挡我提前加冕5冠？而且维斯塔潘不2停了，用超软胎跑34圈也不现实，毕竟贝耐利预测的更硬的软胎寿命才35圈而已，也就多1圈。但维特尔也在猛冲，到了第37圈和汉密尔顿的差距只有25秒了，老汉再跑几圈就会掉到维特尔后面。下一圈他果断进站，稳稳压在维特尔身前。现在他的目标只有身前10秒的维斯塔潘，超过他就能成为5冠王。 It's hammer time。随着博塔斯的再次让车，汉密尔顿也顺便刷新了赛道正赛记录，他也以每圈追进1秒多的速度贴近维斯塔潘和 Kimi。这节奏有点熟悉啊！1停之后他没能超过 Kimi， 那这次他会超过维斯塔潘的吧？You will have a straight line advantage over him. Let's see where we get. 汉密尔顿感觉到了一丝丝不对劲，他感觉和维斯塔潘的距离还有点远，追上之后轮胎不一定啥状态了。的确，这一站的软胎对梅奔极其不友好，不到20圈，维特尔和博塔斯的差距就从1停之后巨大的17秒变成了1秒以内。梅奔现在腹背受敌，维特尔在后面拼尽全力阻止汉密尔顿提前夺冠，而老汉追赶维斯塔潘的步伐也慢慢放缓到了每圈半秒。汉密尔顿羡慕坏了，维斯塔潘你是怎么用超软胎跑出软胎的效果的？又快又持久，这对反义词怎么会同时用来形容一套轮胎的呢？他甚至可以威胁到 Kimi 冠军的位置。终于在第51圈，汉密尔顿第一次进入了维斯塔潘的 DRS 范围之内，而维斯塔潘也咬着 Kimi 不放。三大车队的3位车手，不管谁赢，这都将会是一场值得回味的经典比赛。Kimi 赢了，真的就是爷青回了；维斯塔潘赢了，则会追平巴里切罗在2000年德国站创造的第18位起步夺冠的记录。当然，更神奇的是，他21岁的年纪就展示出了41岁的保胎功底。汉密尔顿就更不用说了，直接总结5冠。第53圈，汉密尔顿第一次打开尾翼，距离还不够，但他只有3圈的时间了。下一圈还是这个地方，距离还是不够，但维斯塔潘的出弯特别差，13号弯走了一个小交叉线，难道14号弯就要动手了吗？还不能着急，15号弯是左手弯，继续交叉线，出弯还是汉密尔顿更好。17、18号弯是连续的高速右手弯，只要能保持在外线，那么19号弯就有内线的优势了，但外侧抓地力太差了，汉密尔顿在19号弯冲出了赛道，这距离5冠的2秒，老汉只能等下周的墨西哥再去追了。汉密尔顿和维斯塔潘的缠斗给了 Kimi 喘息的空间。当初在2016年他怎么也超不过去的维斯塔潘，如今却不经意间为自己保驾护航了一番。仅剩的2圈已经不足以让维斯塔潘再重新追上了。与此同时，维特尔也开始攻击博塔斯。习惯了内线提前刹车给汉密尔顿让车的博塔斯这次没刹住，和汉密尔顿一样冲到了赛道外面。梅奔为他们的昏厥付出了一点也不沉重的代价，把夺冠庆典推迟了1周而已，就是场面不太好看罢了。Kimi 收获了冠军，维斯塔潘收获了最佳车手，梅奔收获了镜头，3赢。完美起步，强硬防守，稳定的长距离
39岁的 Kimi 用职业生涯最后一场胜利，完美诠释了为什么他是法拉利迄今为止最后一个世界冠军。In 113 years of races, the checkered flag for him as a winner. Kimi Räikkönen wins the US Grand Prix and breaks the record for the longest gap between race wins. Grande Kimi. Well done, my friend. Yeah, thank you. Finally. Thank you, guys. Grazie Kimi, grazie. 而虽然 Kimi 创造了2场分冠胜利之间间隔比赛次数最多的记录，但间隔时间最长的记录其实是由里卡多·帕特雷西保持的，这个数字是6年6个月08天。如果阿隆索现在拿个分冠，那么他可以一下子打破2个记录。赛后 Kimi 也是展现出了非常 Kimi 的一面。Who knows? Maybe they're happier even, but no, obviously. Yeah, obviously I'm much happier than finishing second, but yeah, I'm happy, but let's see later on. You win the championship? No. I don't know. That's it. You do like it. 这场胜利除了 Kimi 自己的完美起步以及硬拖了汉密尔顿8秒之外，领奖台上的另外2个人也多多少少帮了点忙。梅奔的软胎节奏太差，发现1停不太行之后，昏厥的他们错过了汉密尔顿2停的最佳窗口，掉到了维斯塔潘身后。而维斯塔潘又奉献了职业生涯最精彩的表现之一，跑了30多圈的超软胎，不光不掉速度，还防住了汉密尔顿新15圈的软胎，让 Kimi 成为了 V6 时代最年长的世界冠军，也是唯一一位同时在 V10、V8 和 V6 时代夺冠的车手。Kimi 的第2段法拉利生涯也没有了遗憾。不知道站在最高领奖台上的 Kimi 会不会想到11年前的同一天，他以1分的优势击败了汉密尔顿和阿隆索，弥补了在迈凯伦那2年的遗憾，成为了世界冠军。这场胜利好像注定是属于 Kimi 的。